今天是农历6月初6，六六大顺。冰潭同志昨天打电话，上午1点多都已经走到青海省铜仁市，下午6点多，然后转战到他的战场，也就是说给人家干活的主家已经走到了，今天已经开始干活了。俺的葡萄，昨天星星已经领着弟弟妹妹吃完了。今年的枣树是玩完了，生病了，小叶病、黄叶病，用老家话说都是聋了，左扭住。生病了，前几天下雨，俺这鸡窝呛热的很那个味儿，这天一告住，俺爸都开始清理了。哎，咱的鸡窝压弄好，一次也没清过，这是第一次清理吧？多长时间了？你这要一贴眼后，一贴眼抻完抻不完的叔叔，一贴眼抻我觉得。看俺家里俩兔，来，我搁这叫看看说的啥？恁俩来，来2位小朋友。恁俩都会说啥呀？不抽，然后说啥？可惜。不抽就不抽。然后呢？不抽就不抽。你看这慢慢姐姐都招呼噜嘴，恁俩搁那不抽就不抽，可香就是可香。站到边上闻吧，爷爷干活恁俩带着看着。乖不乖啊？来，要看看。啥味道啊？那是花的味道，还闻着的。啊，那闻着都是花的味道。小朋友不会说谎话。花有香花也有臭花呀。哪有臭花呀？臭花不都是花叶上吗？我是猫。恁俩搁屋干啥嘞？喂喂。咦，空调都打开了，真凉快呀！谁给恁打开的呀？爱静。哇，恁俩怪多享受啊！就恁俩小嘞，恁俩搁空调屋。啊，俩小朋友，起立，站起。搁学校老师咋教的？小手背后，小脚并齐，小脚并齐，小腿并齐啊。小脚并齐。啊。1、2、3。拍拍肩。还有啥？下面该啥了？4、5、6。啊。小背后7、8、9，脚并齐。啊。好，给萌萌鼓掌，说的可好啊！妈妈，哎，那现在只有1题。那你学校1题是啥教练的老师？我的。啊？我的。那你给我说一句。小脚并齐。好啥？小手放腿
手背背后，小手请准备。哦，是一个老师跟一个老师教的方法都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是。都可好说的。好了，现在叠被子，把给床上那2个被子叠好，搁起来。不要叠。那2个萌萌一人叠一个。